会不会埋怨他？不会。即便是今天，如果一边是危在旦夕的患者，一边是我的婚礼，我也会支持他去。我始终敬佩他，为他骄傲。我知道他时刻准备着拿起柳叶刀，每一次和我短暂的分别都是为了让手术台上的人尽早和家人重逢。说起来，我差点错过他。你终于来了，我等你很久。我有危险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是你什么人？我暗恋他几十年，那个人大概还不知道我喜欢他。我说我喜欢一个人很久很久了，我喜欢的就是你，你是我等的从容，是我等了很久很久的小雨霞。十一班，我叫从容，你也可以叫我女侠。但我还没来及告诉你，我是九班的温少卿。开始这样，我等你。有担当的男人，该给女人是一生承诺。幸亏他一直在等我。今天是我们的婚礼，我不介意站在这里，也等等他。决定跟他共度余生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在心里默默许愿，要一生做他的后盾。但愿我永不食言。错了，你说打死都不能把经历通给表姐，我就没想到闹过这么大一个误会。你打我吧，谢了。啊，否则我就错过这些话了。从容，先跟你道个歉，对不起，想给你准备一个惊喜，所以连周长川我都瞒着。不要说忘记，我为你写了一首歌，这是我第一次写的歌。不知道，练了又练，还是有些紧张。如果唱不好，你多担待，好吗？思考，只有骄傲的步调。